我脚疼。脚疼咋整？这一天净事儿。你给我做做足疗呗。这一天是真能磨人。来，上下巴躺好。宾利，你生父是哪儿的？东北那嘎达的。啊，我还以为香港的呢。咋的？你那意思我是香港脚臭呗？没有，不臭不臭。还有塑料袋吗？给我整一个吧，眼睛受不了了。哎呦我的妈！妈，嗯，如果以后我变老了、变丑了，你还会像现在这么爱我吗？宝贝儿，会的。不可能再丑了，不可能再丑了。我不嫌你丑，咱俩凑合过得了。哎呦我的妈！